的唱法啊，在 KTV 是很讨人厌的。你在 KTV 都这样唱吗？被排挤。你这想哭啊？哎，你要把提琴，你要把提琴拿过来嘛？表情问题，对，表情偏猥亵。第一位声乐家，清唱十五秒，来。La donna è morta, proprio mal vento, muta da cenno e di pensier. E di pensier. Pensier. 一下，今天要挑战的国语歌曲是哪一首？哦，我要挑战的歌是林志炫的《输了你，赢了世界又如何》。哇！哎，小弟，直接就来清场，好不好？欢迎赵启安。
钱，不错呢，精彩精彩，哇，哎呦喂，你本来是，吹成这样哎，对呀，太严重了。哎，唱这个流行歌曲完全不违和，嗯，那本身还是印第安纳。对，在美国主修声乐的声乐，哎呦！哦，上次来那一集是你的同学，我们有都是我的学妹，学妹在那边，对对对，在那边厉害的学校，而且唱歌上，像你唱的唱法啊，在 KTV 是很讨人厌的。你在 KTV 都这样唱吗？被排挤，我很少去，很少去 KTV， 很少去，对，有点像 Michael 的感觉，对，但他整个声音的表现很棒，尤其高音，他这个人特别奇怪，唱八年的男中音，男中音的话最高顶多唱到嗦拉，西去嗦拉，就那个位置，男高音才往那个西拉西哆那边去唱。你怎么突然间是从中音然后到这边？这一般是有做到东西了，跌倒，对，跌倒做到竹笋，或者是比如说有因为那个换那个沐浴乳嘛，哦，做到沐浴乳瓶，沐浴乳会有这种状况。瞬间改位置，是是你的原因是，要不然怎么会这样呢？对啊，怎么会有这个转捩点？人生遭逢巨变，是这样啦。那时候有一次的演出，因为这个分量比较重，所以我的颞二关节其实是受伤。这里，对，这里打开开合的，这个算是绕耳孩吗？对，有点像是绕耳孩，但是绕耳孩应该是关不回去。然后我那时候是张不开，张不开啊，所以就像是那时候最严重是到汤匙放不进去啊，对，然后就只能，然后你吸东西其实也不行，所以只能拿杯子喝。后来就整个，后来就是那之后因为这样子受伤，那老师也评估说，他觉得说，哎，其实你平常的时候蛮像男高音的啊，还是你要不要受伤休息完啊？我们试试看你过不过得去这样子。什么叫平常看起来蛮像男高音？平常的声音，平常的声音，对，他就会觉得说，哎，其实你好像也不太像男中音那么浑厚。他觉得我很像在硬要做一个声音的感觉。对，然后结果后来就变成说，哎，那你试看看唱男高音。懂了，好，所谓的低音、中音、高音，其实它是。基本上有70%-80%都天生，对不对？对，就很看个人。对，你的乐器都长好了。对对，看爸妈。那但是哦，男高音跟男中音或者男低音，它区隔在哪？区隔在于表现空间。比如说我们萨克斯风，有那个 soprano， 还有什么 alto， 对啊，对。soprano 是最高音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可以表现比较多。对，所以你看到演奏比较花俏。对对对对，主秀。但是呢，慢慢时代不一样，人心越来越烦躁。所以结果哈，哎，腿开钱就来。哎，大提琴，哎，大提琴，人心越来越烦躁，腿开钱就来。哦，大提琴手，国际级的，像马友友，我一个朋友。他们这些小友，他们都是他那个姿势哦，是很简单，各位。你这香扑啊！哎，你要把提琴，你要把提琴拿过来嘛！表情问题，对，表情偏猥亵，表情不要，表情管理，表情控制，哎，干嘛这又干嘛了？拍拍看这个琴有没有坏掉？下一条 ，Enjoy the music， 音乐还是懂一点的，对对对，我看的比较少，很深入，他看得很深入。你后来有唱那个 Opera 吗？去年我在。台北艺术大学做了一个毕制，然后做了罗密欧与朱丽叶的选 Romeo and Juliet， 对对对，就是 Romeo。 然后最后一幕的时候，我认为朱丽叶去世了嘛，所以那个时候在舞台上的张力其实是非常令人难以控制的，对，但是你还是要收住，不然声乐的唱啊，声乐的问题就是你会后面唱不完嘛，对对对，问题他去世，你的右手抓住他的哪里？右手抓住他的肩膀，肩膀，那你的左手在哪里？左手在准备要举起来而已，没吼起来。那是一个过程，那不是定点，那不是在定点，那不是定点。啊，我的这个剧怎么样？那时候呢，其实发生一件非常让人印象深刻的事情。对，就是我89年之间，其实我是没有到破音的演出的，但唯独在这场，你破了，破音。
哇，你是不是有哭？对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在最很前面的时候，那时候破第一个的时候，因为这次从来没有破过，然后你就可以感觉到那个观众席没有人在呼吸，想说哎啊你怎么破音了？然后所以我自己为了要那种难掩掩饰自己的尴尬，这样就虚心虚心虚偷笑一下，对，然后就殊不知后面还破两颗。唱你唱哪一句破的？他准备要去楼台会找他之前，所以是神圣的夜晚。O nuit divine, je t'implore, reste mon cœur à seulement chanter. 哦，那很好，是啊，破的话，对方也会觉得你比较有融入真感情。那个是有投入的，投入。那个时间点刚好也比较尴尬一点。如果是楼台会唱到破音呢，这就太期待是不是？实在很实在，对，哇，真的想跟你见面。我们台湾会唱歌的好手真的很多，好吧？赵奇恩，奇恩加油，奇恩加油，好吧？谢谢。